过去人们都把唐玄宗李隆基当成了风流多情的天子，大错特错啊！他骨子里极其冷血，极其自私，一生从未真心爱过任何人。他跟杨贵妃的爱情故事传颂千年，其实杨贵妃根本就不是他最爱的女人，而是另有其人。你知道是谁吗？他为什么一天之内杀死自己3个儿子，也跟这个女人有关。一向是权力如生命的李隆基，晚年竟然过上了如囚徒般的生活，你信吗？而且囚禁他的竟然是他的亲生儿子。扒开李隆基的童年，发现竟如地狱般惨烈，自己和生父常年被奶奶幽禁在后宫，5岁那年生母又被奶奶杀死，这又是怎么回事？更让人难以置信的是，开创了中国古代最顶级盛世的这位唐玄宗，最后竟然绝食而亡。死的时候，早就当上皇帝的亲生儿子唐肃宗李亨都不来看他最后一眼。一对皇家父子为何变得如此末路？根源竟然也是李隆基亲手种下的苦果，你知道吗？这里是曾子航人物志，今天抛开野史秘闻，紧接上集，继续深挖唐玄宗李隆基和女人儿子的关系，看透帝王情爱与亲情背后最冰冷的权力真相。争议人物全新解读，不吹不黑，只讲人性。很多不为人知的历史细节，李隆基独一无二的权谋手段，都在这个长视频里。喜欢的朋友点赞订阅，打开小铃铛，咱们正式开讲。唐玄宗李隆基堪称中国历史上最著名的风流天子之一啊！提到他身边的女人，最著名的就是杨贵妃杨玉环，后来更是被大诗人白居易写成了长篇叙事诗《长恨歌》，成了千年不衰的流量密码。其实早在杨贵妃入宫之前啊，李隆基的后宫之中早已出现了一个独宠20年的女子，她是谁呢？此人便是武惠妃。在老曾看来，武惠妃才是李隆基放在心尖上一辈子的女人。这杨贵妃不过是武惠妃离世后李隆基用来填补情感空缺的替代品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证据之一就是武惠妃可是差一点就当上了皇后，后来的杨贵妃得宠归得宠，李隆基可从来没有动过立她为后的念头。更为巧合的是，这位武惠妃居然就是杨玉环前夫寿王李瑁的生母，也就是杨贵妃的前婆婆。武惠妃死后，李隆基痛失所爱，为了填补感情空缺，就把这个杨贵妃纳入了宫中。有人就开玩笑，感情李隆基一生的挚爱是一对婆媳啊。那么武惠妃究竟有何魅力，竟然让后宫佳丽无数的李隆基足足宠幸了20年，以至于死后还把这杨贵妃当成了他的替身？主要就2点：一长得漂亮，2会来事儿。看到武这个姓氏，估计大伙儿都不难想到武惠妃与武则天之间的渊源了。不错，武惠妃是武则天的堂侄孙女，从小便深得她姑奶奶武媚娘的真传，善于媚术。李隆基本来就是一风流天子啊，一登基就把这位小表妹纳入宫中，先是被封为婕妤，后快呢又被升为惠妃。其实李隆基身边不乏色艺双绝的大美人，你像赵丽妃美貌如花，能歌善舞，黄埔德仪也出身演艺圈，可在这个武惠妃的一颦一笑面前，全都纷纷是败下阵来啊！也许老李家的男人注定就要被姓武的女人拿下。当年武则天是怎么勾引唐高宗李治的，后来的这个武惠妃就是如何依葫芦画瓢俘获唐玄宗李隆基的。正所谓问世间情为何物，不过是一物降一物。从此啊，李隆基的眼中就再无其他美女了，日夜专宠武惠妃。谁说帝王都花心，遇上对眼的那就一心一意了，直到下一个扰乱视听的出现，再移情别恋好吧。武惠妃也是恃宠而骄，渐渐的不把王皇后、赵丽妃等后妃放在眼里，甚至有了取代王皇后的想法。要知道，李隆基还在做临淄王的时候，原配王皇后可是跟他患难于共，一路陪着他平定内乱，夺取皇权，是实打实的结发夫妻。早年2人情谊深厚，可岁月流逝，王皇后容颜老去，又常年没能诞下皇子，渐渐的就被李隆基冷落了。失去恩种的王皇后呢，是满心惶恐，为了稳固后位，求得子嗣，在哥哥王守一的劝说下，暗中实行巫蛊之术啊，这可是犯了皇家的大忌。当初汉武帝的第1任皇后陈阿娇就是因为使用过她惨遭被废。如今这位唐玄宗的王皇后又故伎重演，
结果被耳目众多的武惠妃发现，马上密奏给了唐玄宗。李隆基丝毫不念旧情，结果就是王皇后被废为庶人，国舅王守一被赐死。武惠妃终于如愿以偿地扳倒了王皇后，眼看着又一出废王立武的宫斗大戏又要在唐宫之中上演了。不得不慨叹，历史经常会惊人的相似。之前唐高宗李治的原配也叫王皇后，也是因为生不出儿子被废。更为巧合的是，两位王皇后面对的情敌都姓武，一个当时还是昭仪的武媚娘，一个则是武惠妃，但过程相似，结局却大不相同啊！武则天顺理成章地成了唐高宗第二任皇后，武惠妃却跟皇后的宝座擦肩而过啊！这是为什么呢？那只因为她姓武，当时朝野上下对武家曾经犯上作乱的历史那还是记忆犹新。唐玄宗废掉了原配王皇后，提议立武惠妃为后，立刻遭到了群臣的强烈反对。他们担心这武惠妃会不会是第二个武则天啊？会不会再度篡夺李唐王朝的天下？李隆基权衡利弊之下，于是放弃了立后的念头。没能登上后位的武惠妃依旧是野心勃勃，既然自己无缘后位，便一心扶持亲生儿子登上太子之位啊！武惠妃一生为李隆基诞下了3子4女，奈何子嗣大多早早夭折，唯独寿王李瑁平安长大，这也成了他后半辈子唯一的执念。当时朝堂之中，太子李英的生母赵丽妃早已失宠，连同鄂王李尧、光王李居3位皇子平日里时常聚在一起，抒发心中不满，吐槽后宫争斗与这朝政不公。这番牢骚之后，很快便传到了武惠妃耳中，他立刻抓住把柄，一番梨花带雨，跑到这个唐玄宗面前哭诉告状，诬陷3位皇子心怀怨恨，图谋不轨。幸亏这个宰相张九龄主持公道，此事是暂时搁置啊。可野心滔天的武惠妃是不肯善罢甘休，精心设下了惊天圈套，假传皇宫遇险的圣旨，召3位皇子入宫救驾。毫无防备的太子李英等3人信以为真，手持兵器率军闯入后宫，恰好落入了这个武惠妃布下的死局啊！武惠妃看到太子中计，又发挥了自己唱作俱佳的表演功力，在李隆基面前继续演戏。太子与鄂王、光王3人要起兵造反，不信您去看看，他们3人手里可都是拿着武器进了宫啊！唐玄宗派人一看，果然如此，不由得龙颜震怒，立刻传旨将3人拿下。不久，又将3个皇子同时赐死。一个皇帝一天之间把自己3个儿子都给杀了，这在整个中国历史上可谓是破天荒的头一遭。对此很多人感到不可思议，这李隆基好歹也是缔造了大唐盛世的一代明君，怎么会如此糊涂？就凭身边一个妃子挑拨，立刻对3个儿子痛下杀手呢？关于这个问题，我们后面会谈到。当然，我们不要忘了，这场惨剧的始作俑者乃是武惠妃，害人终害己。亲手尿造血案之后，武惠妃日夜心神不宁，终日噩梦缠身，夜夜梦见3位冤死的皇子前来索命，长期活在惊惧惶恐之中。仅仅7个月后，心力交瘁的武惠妃是骤然离世。失去此生挚爱的李隆基那是悲痛不已，不顾朝臣反对，破例追封武惠妃为贞顺皇后，弥补她生前没能封后的遗憾。只是武惠妃倾尽一生算计谋划，最终依旧没能让儿子李瑁坐上太子之位。李隆基权衡朝堂势力，最终选定第3子忠王李亨为新任太子，也就是日后的唐肃宗。正所谓鹬蚌相争，渔翁得利。更让武惠妃意想不到的是，她死后没多久，有人就向唐玄宗推荐了寿王李瑁的王妃杨玉环，说她跟武惠妃有着几分的相似。一度生无可恋李隆基又不忘初心，跟年轻貌美的杨玉环爱上，并不顾伦理纲常，强行将儿媳纳入后宫啊！若是武惠妃泉下有知，不知该哭还是该笑。这般荒唐举动足以印证，李隆基宠爱杨玉环从来不是一见钟情的真爱，只是在杨玉环身上找寻武惠妃昔日的影子。说到底，杨贵妃自始至终都只是一个情感替身。入宫之后的杨玉环独揽后宫恩宠10余载，受尽万般呵护。李隆基倾尽财力物力博取她的欢心，奢靡之风由此盛行。
很多人凭借《长恨歌》认定二人情深似海，可抛开文学滤镜，便能看清这段感情的本质。李隆基宠爱杨贵妃是真，可始终心存防备，从未动过册封她为皇后的心思。哪怕后位常年空缺，哪怕杨家一族凭借贵妃恩宠权倾朝野，皇后之位呢也永远不会落到杨玉环的手中。难道这李隆基还想再养个小4、小5、小6吗？那他为何始终不肯立杨玉环为后呢？我以为李隆基至少应该存在以下3方面的顾虑，尤其是第3点，那更成为李隆基的心病啊。第一，碍于伦理纲常，难以逾越。杨玉环本是寿王妃，是李隆基的儿媳，强行纳入宫中本就违反人伦，早已引来朝野非议。若是再册封其为皇后，势必激化皇室内部矛盾，有损帝王尊严。第二，杨贵妃常年无子嗣傍身，古代后宫之中，母凭子贵那是亘古不变的规矩，历代皇后册封子嗣都是重要的考量标准。杨贵妃专宠多年，始终没能生下一儿半女，到底是唐玄宗岁数大了精力不济，还是杨贵妃有生理缺陷？史书上没有记载，老曾也不是妇科大夫，没机会给杨贵妃做一个仔细检查，不好下定论。而昔日原配王皇后正是因为无子嗣惨遭废除，李隆基绝对不可能重蹈覆辙呀。第三，忌惮外戚势力壮大，威胁皇权。杨贵妃得宠之后，杨家迅速崛起，杨国忠身居宰相高位，杨家姐妹身居贵妇之列，势力遍布朝野，隐隐有壮大之势。李隆基一生极度重视皇权稳固，亲眼见证过武则天外戚篡权的局面，绝不可能让杨家势力无限扩张，威胁到李唐江山的基业。种种顾虑之下，李隆基对杨贵妃的宠爱始终带着清晰的界限，他可以给她无尽的荣华富贵，满足一切喜好，却绝对不会赋予她撼动朝堂的权利。也正是这份藏在宠爱之下的冷漠，注定了杨贵妃最终的悲惨结局啊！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看看这杨贵妃最后的结局。安史之乱爆发，皇室一行人从长安仓皇出逃，行至马嵬坡时，6军将士集体哗变，一致要求处死杨国忠与杨贵妃，以此平息天下怒火。身处绝境的李隆基面临两难选择，一边是相伴多年的宠妃，一边是岌岌可危的皇权与随时不保的自身性命。在权力与情爱之间，他毫不犹豫地选择保全自身狠心下旨赐死贵妃。短短一瞬，10余载的恩爱缠绵尽数烟消云散，足以见得在帝王心中再深厚的儿女情长都抵不过手中的权力。武惠妃死后还追封了一个皇后头衔，杨贵妃自杀却只能草草安葬。两个女人在李隆基心中孰轻孰重，那是一目了然啊！你还会说杨玉环是李隆基的最爱吗？李隆基不但对待后宫女子薄情寡义，对待亲生骨肉那更是冷酷无情啊！他一生子嗣众多，却从来没有善待过任何一位皇子，对待储君太子更是处处提防，百般打压呀。公元前757年，安史之乱爆发后的第3年，唐军收复长安，在外流亡2年，被迫退位当了太上皇的李隆基，被儿子唐肃宗李亨接回长安。但此时早已今非昔比，对于73岁的李隆基而言，皇位丢了，心爱的杨贵妃没了，身体逐渐被那老态龙钟。更让人难以接受的是，自己的一举一动从此受到严密监控。自己常年居住的庆庆宫不让住了，被迫搬到了不熟悉的太极宫。虽被尊为太上皇，但已丧失权力，形同软禁，就像一只被人拔掉牙齿的老虎。最让他痛心的是，父子之间早已心生嫌隙，本该共享的天伦之乐却被无形的权力给隔绝。即便他已变成了高高在上的牌位，儿子也很少去供奉他。有一回李隆基忍不住对身边最信任太监高力士慨叹，儿子不能尽孝是被身边的小人蒙蔽了，老爷子活了大半辈子还是没活明白父子心结终成陌路，这苦果何尝不是自己当初亲手酿造的呢？纵观李隆基的一生，从未真心信任过任何一位太子。第一位太子李英在武惠妃的构陷之下被他亲手赐死，酿成千古人伦悲剧。待到李亨被立为太子后，李隆基依旧是满心猜忌，处处设限打压。
当时朝堂之上，宰相李林甫一心拥护寿王李瑁，与太子李亨是势同水火。李林甫先后策划了2场所谓的谋逆大案，矛头都直指李亨前后2人岳父，就像来个拔出萝卜带出泥，把李亨也拖下水啊。李亨比他哥李英幸运，身家性命保住了，但也付出了不小的代价。1年之内休掉了自己的2任正牌妻子。你可以说李亨胆小如鼠，也可以说他不负责任。为什么让老婆去做背锅侠呢？但皇位的争夺战就是这样残酷无情，不是你死就是我活。那段日子，李亨因为整日担惊受怕，还不到40岁，已经是须发洁白啊。过去对于李亨在后宫中屡遭劫难，史学家都认为那是李林甫在无端挑衅。真是这样吗？所谓打狗还得看主人，没有皇帝的默许和纵容，你借给李林甫100个胆，他也不敢得罪太子啊。要知道，万一把太子惹毛了，将来一旦继承大统，第一个收拾的是谁？这不是和尚脑袋上的虱子，明摆着吗？那么李隆基为什么总跟太子过不去呢？首先这跟李隆基悲惨的童年有关。李隆基是个从小就失去母亲，便和父亲唐睿宗李旦一起被祖母武则天长期幽禁在后宫，没有人身自由，随时都有可能掉脑袋的高级囚徒。根据这个史书记载他在10岁之前基本上是在被亲生奶奶的幽禁中度过的。他童年经历堪称地狱级，5岁就经历了父亲皇位被废，8岁母亲窦妃被人无端举报，结果被奶奶处死，20岁奶奶的皇位又被朝臣推翻，22岁伯父唐中宗李显在皇位上被毒死。丰富的阅历在无形中锻炼了他的能力，也磨砺了他的心性，更助长了他多疑的性格，加重了他的不安全感。其次，跟李隆基继承皇位的合法性不足有关众所周知，中国古代帝王的传位一直遵循3大原则：一、只传给亲生儿子；二、立长不立幼；三、立嫡不立庶。唐玄宗只是父亲唐睿宗的3子，还是妃嫔所生，等于除了亲生儿子这一条，其他2条都不符合。那李隆基为什么能够登上皇位，同样得益于3点：一、在诛杀韦后和太平公主的叛乱中是屡建奇功啊；二、大哥李承器的主动退让；三、父亲唐睿宗的禅让皇位。其中第一点是关键，没有第一点的铺垫，大哥和父亲的退让和成全也就不复存在了。几千年的中国历史讲究的从来是成王败寇，发动政变，成功了即可君临天下，失败了则是乱臣贼子。像李隆基这样靠政变起家的，最怕后人效仿他，哪怕是亲生儿子也不行啊。毕竟他当年诛伯母韦后，杀姑姑太平公主，又在父亲唐睿宗身体康健的情况下直接继承皇位，内心既有愧疚感又有恐惧感，而身边的太子也像一面镜子，照出了自己内心的不安呢。万一他效仿自己，突然来个逼宫，可怎么办？所以当他成了万圣之君，他就特别担心别人重走他的老路，特别不愿意看到太子羽翼丰满、实力大涨的政治局面出现，所以才会多方打压，以至于置亲情于不顾，一再上演逼死3个儿子、逼走2个儿媳的人伦惨剧。一个靠政变起家的皇帝，一个从小经历生母又被奶奶杀死的人伦惨剧，一个连伯母和姑妈都能干掉的人，一个从小没有得到母亲和奶奶疼爱的男人，对儿子又能好到哪儿去呢？也就是说，在李隆基的字典里，只有权力，没有亲情。残酷的皇权斗争早就让他的心变得冷血。对于那些要谋逆和篡位的消息，他宁可信其有，也绝不信其无；宁可错杀100，也绝不放走1个。可见封建皇权就像一条水急湍流的河，生生把父子之情阻断在了河两岸。殊不知，当年他处心积虑的防范太子，当他老了失去了权力，儿子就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对他实行更加严密的监控，还把跟了他几十年、须臾离不开的头号家奴高力士给流放了。一对本该相亲相爱的父子，最后差点变成一对水火不容的政敌。最后老爷子以绝食抗议被长期囚禁，没想到临终前身为皇帝的儿子李亨都没能来看他一眼，这又该怪谁呢？不知道李隆基离牛之际是否会痛恨那重重深锁的宫院，把正常的人性，把平凡人家本该尽享的天伦之乐都给锁住了。早年他被身为女皇帝的奶奶囚禁，
晚年又被当上皇帝的亲生儿子幽敬。不知道他是否想起了他一生不自由的父亲、早死的母亲、主动让贤的兄长，他当年宠爱的杨贵妃被他赐死的3个儿子。如果时光倒流，他没机会登基继位，只是一个普通的皇子，也许一切都会不一样。然而历史没有假设。唐玄宗死后第13天，儿子唐肃宗李亨也一病不起，父子之间的恩怨就这样同归黄土。这里是曾子航人物志，争议人物重新解读，不吹不黑，只讲人性。历史从来不是非黑即白，读懂人性才算读懂真正的历史。喜欢这期解读，点赞订阅，开小铃铛，咱们下期再见，继续聊聊那些被历史误解的答